去的几年时间里，我们被疫情绊住了归乡的脚步，只好把对故乡的思念托付给了天上的白云，把期待团圆的心寄托给了鸿雁。在中国年举家团圆的时刻，让我们在这里用歌声来表达对故乡和亲人的思念。请欣赏由 CCCCA 合唱团带来的《鸿雁》《送别》和《故乡的云》，指挥何文燕、赵新玉。Now, please welcome the CCCCA Choir presenting the Swan Goose, Farewell, and Hometown Clouds, conducted by 何文燕 and 赵新玉.